这应该是东城的小功炮1603，我们上个电池测试一下，看看什么情况。这是什么情况？这个故障现象好像与平时的也不一样。这里闪灯，想启动也启动不了，而且电量显示也没有。我们拆机来检查一下，齿轮像爆浆，像这种情况，估计是使用的时候扭力是开满的了，也非常多的灰尘。暴力使用，那应该控制板会有问题。这台小钢炮是避免不了要更换控制板，清理过之后，保养过之后，还是要更换一块全新的控制板。现在安装上去测试一下。先上前面这几个螺丝来测试一下，看看问题有没有解决。我们更换的是原装的控制板。现在电量显示也正常了。完美修复。